是不是电话还没的？那个好心娘子要妈妈我。没奥利吗？然后他好不行我，这里好挤啊，一刀。哦，原来你哋个包公系同一个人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另一个包公啊，可能有艾滋病啊。哎，咁我唔惊啊，我一路到佢安全地啊。不过啲最新消息啊，包公唔系有艾滋啊，系有梅毒啊。梅毒？咩嘢？梅毒啊？我出黑乜？佢啱到我哀聊啊！屌，我对佢唔错噶，佢点解叫我哀聊啊？他知唔知道？梅毒可以通过沾尿传染的。妈的，一个男人唔帮我，就会帮其他人啦。凭什么为呢啲嘢同我哀聊啊？家家唔系有心向你屙尿噶，如果你真系惹到梅毒咧，打支消炎针冇事噶啦。我当然知道梅毒是罗雪子病菌啦，打一针就没事了嘛。妖，我捞起捞，你多尿坏咗我先就几老啊！妈的，我暗暗猜到，我就想做一个健康快乐的 happy gay， 猜你啊！我从来不赌，我不养小白脸，我不做不太好的生意。我他妈的，我也不抽烟，不喝酒，不吸毒，我他妈也从来不闹心情沮丧。谁做基督的有我这么意志坚强啊？唉，你都快要回家乡做副校长了，装装也无所谓啊。他妈的，你们说这些年我做了多少苦啊？我就是因为这个专业精神稳住我自己，我他妈我才没有发疯啊！他妈的，边个同我安女？丢回老梅呀、啊！谁呀、啊、你？操！我那么专业，他妈偏偏死在偷了尿上。他妈的，我走多差你啊！他妈的，七成男人全是打软棍的。他妈的，你丑男人，自己不起，就赖我冇机美。我丢佢老味，我敢转就边个我冇机美呀？我跟他妈老子爸操 ！Happy。